曾公开对美日献媚示好，韩国政客突然叫嚣和中国死磕，话音刚落，为何又认怂了？到底发生了什么？韩国最大在野党国民力量党党首李俊熙在近日引起韩国社会关注。在接受相关采访中，李俊熙大肆炒作涉港问题，试图把反中乱港活动洗白成民主活动，扬言韩国应当去对抗所谓的民主世界的敌人，将矛头对准中国的同时，李俊熙在对于文在寅的温和对华政策也表示非常不满，叫嚣对中国采取更强硬的立场，跟中国死磕到底。李俊熙是文在寅头号对手，他在美国留学多年，是一名不折不扣的亲美派。他曾公然拜访过日本驻韩国大使，多次强调希望对日本友善，一度被韩国民众指责为对美日献媚示好。如今李俊熙发表这一系列反华言论，不难看出是想怂恿或者教唆韩国加入美国的反华阵营。值得一提的是，李俊熙甚至表示，韩国社会正处于新老两代人的交替阶段，他希望借此计划让他的保守派集团坐上韩国总统的位置，以重审韩国和国际社会的关系。一直以来，韩国都试图在中美间保持平衡，不愿意选边站，但是由于美国对盟友的不断施压，让韩国国内的亲美派也气势高涨。如果李俊熙真的就此次机会让他的保守派集团坐上韩国总统的位置，成为美国反华阵营中的一员，是肯定的。话说回来，无论谁当韩国总统，都无法改变中韩两国间的巨大力量差距。作为在经济上非常依赖中国的国家，韩国根本就没有与中国撕破脸的实力。哪怕李俊熙叫嚣着上台以后要重审韩国与国际社会的关系，明显是要拥抱美日，加入反华同盟，但在中国的绝对实力面前，也都只能收起小脾气，不然迎接他们的只会是无法承担的毁灭性后果。据悉，在李俊熙叫嚣与中国死磕到底，话音刚落，他便一改强硬态度，向中国磕头。发生了什么呢？叫板中国的当天，中国驻韩国大使紧急会见李俊熙，向他介绍了中国在涉港问题上的一贯态度和立场。结果在面对中国时，李俊熙突然换成另一副嘴脸，积极举起了中韩友好大旗不说，还对中国近些年的发展给予了肯定，声称要推动中韩关系发展。怎么没看出来，这李俊熙还有两副面孔呢？中方一次小小的敲打，这位反华政客立刻就怂，足以说明，不仅是韩国总统，就连韩国政客都明白他们在中美间处于什么位置。中国一般不直接出手，但一出手必定会让对手知道我国的强硬。中国现在不好惹，韩国就是典型的欺软怕硬，有本事就跟中国死磕到底，撞他个头破血流。欧盟口口声声说要与中国加强合作，背地里却想着给中国使诈，防人之心不可无，中国应该提高警惕了。据国际相关消息报道称，此前欧洲工业圆桌会议向国际社会公开宣称，欧洲应该加强与中国贸易、气候等合作。欧盟应该持有自己的见解，绝不能跟随美国的脚步孤立中国。会议贸易委员会主席瓦伦堡表示，虽然说美国是欧洲重要的贸易合作伙伴，但这并不意味着欧盟就必须选战美国。中国现在经济实力强大，具有庞大的贸易市场，所以选择跟中国合作才是正确的选择。因此，希望欧盟领导人应该认识到这一点。随后，比利时前首相莱特姆在采访中也表示，中国现在是欧洲重要的贸易合作伙伴，所以欧盟领导人应该抓住这个机会，必须和中国更深入的交流与合作。这一点对于欧盟来说尤为重要，在贸易、经济、气候变化等方面，只有和中国多边合作，才能保证欧盟的发展更顺畅。这也有利于全球贸易的增长，促进国际安全稳定的局势。但值得注意的是，欧盟似乎只是在利用中国，给他们带来好处，对中国的重要项目也很是眼红。据观察者网消息报道，近日欧盟为了抗衡中国“一带一路”在全球的影响力，推出了全球联通欧洲的战略计划。他们试图通过这个项目来连接欧洲与世界各国的基础设施。随后又称，这项计划将在2022年开始实施。当天，欧盟27国外长在布鲁塞尔召开了会议。会后的一份声明显示，欧盟理事会在当天就批准了所谓要顶替“一带一路”的全球联通欧洲的战略计划。该声明还称，这项战略计划的实施将会有力地提升欧盟与全球合作的竞争力。德国外长马斯还狂妄地宣称，中国正在利用经济金融手段不断提升自己在全球的影响力，所以我们只是抱怨的话没有任何作用，应该拿出代替选项。对此，有相关分析人士认为，欧盟国家表面上说要与中国加强合作，其实背地里却在算计中国，想着怎样从中国身上汲取利益。他们跟西方帝国主义没有太大区别，如今看到中国发展的前景广阔，才愿意同中国交流合作。但如果中国真正到了落魄的那一天，他们必定会选择站在美国的身后，对中国进行打压。所以我们必须提高警惕，与欧盟合作的同时也要提防。
总之，如今的中国不像以前的中国，不是你们几个小把戏就能够骗得了的。想要与中国合作，那必然是没有问题，但是想着利用中国，那绝对是不可能的。中国14亿人民绝对不会允许一些无赖从中国身上汲取利益，还要损害中国利益。厌倦西方的伎俩，乌克兰把目光转向中国，为何俄专家提醒当心有诈？众所周知，中国与乌克兰之间由于马达西奇的收购问题闹得非常不愉快。究其原因，其实跟美国从中作梗有着很大关系。当初中国在马达西奇最危难的时候，及时伸出援手帮他们渡过了难关，而在中企准备收购该公司的关键时刻，乌克兰政府迫于美国的淫威，强行把马达西奇公司收归国有，并且之后为了讨好美国，还对中企以及相关人员实施了制裁手段。一时间，乌克兰的种种举措将中乌两国的合作关系推向了冰点，同时也让自己背负了36亿美元的巨额赔偿。不过世事难料，在乌克兰竭尽全力想要加入美国阵营的期间，也许是演员总统泽连斯基厌倦了西方只动口不动手的虚伪伎俩，乌克兰的态度竟然发生了戏剧性的变化，他们逐渐把目光转向了中国，并开始表露出想与我们合作的强烈意愿。据乌克兰媒体近日报道称，中乌两国在6月底签署了一项协议，规定两国企业在公路、桥梁和铁路等基础项目建设上加强合作。对此，外界也都直呼令人意外，因为我们都知道，当下正值中美博弈的激烈阶段，而乌克兰之前为了跳上美国的战车，没少站在中国的对立面。现在这种态度的转变，难免让人觉得有些反常。不过，针对这一现象，乌克兰专家给出了解释。他们认为，现在的乌克兰政府希望与中国建立更为紧密的合作关系，是总统泽连斯基被美国和北约戏耍多次之后出现的必然结果。原本乌克兰以为会在今年加入北约等一系列西方国家组织，但是没想到这只是乌克兰的一厢情愿，欧盟和北约都不允许其加入。除此之外，在与俄罗斯对抗的问题上，美国甚至都没问过乌克兰的想法，就直接将顿巴斯停火主导权送给了俄罗斯。西方国家的这些举动让乌克兰感到愤怒，也看清了美国等西方国家的虚伪面孔。所以，乌克兰这一次再也不相信美国人的空头支票，开始务实的与中国寻求合作。当然，这些只是乌克兰专家们给出的解释，我们只要听听就好。与此同时，俄罗斯专家也对此发出了警告。他们表示质疑乌克兰与中国签署协议的真实意图，并列出3点可疑的问题。其一就是美国会同意乌克兰与中国签署协议吗？其二，中国能忘记马达西奇事件的耻辱吗？其三，基辅真的有能力向中企支付基础设施建设合同的费用吗？综合以上3个问题，俄专家表示，乌克兰此举也许是为了利用中国来敲打美国。一旦拜登给泽连斯基一些好处或施加压力，难保乌克兰政府不会再次违约。所以，俄专家提醒中国当心有诈，而我们确实也应该提高警惕了。日本接连激怒中俄韩，中国投下王炸，在日本炸开锅，日本甚至都没反应过来。前段时间，日本就不断在台海问题上挑衅中国。近日，日本政府正式敲定2021年版防卫白皮书，而这份年度防卫报告引发巨大争议。最近，中国官方接连发出几则重磅消息，彻底被日本激怒了。这份防卫白皮书封面就是一名骑马武士，日本网友都形容战意浓重，内容还是一如既往的鼓噪中国威胁论，无理指责中国国防和军队建设在台海、东海、南海等问题上肆意抹黑中国维护主权的正当行为，并且首次明确写入台海局势稳定对日本的安全保障以及国际社会稳定很重要。更令人气愤的是，这份白皮书还把台湾部分从中国章节中抽离，而对于中国的国防建设，日本已经怕到了骨子里。白皮书将矛头指向了日益壮大的中国海军，并称其拥有比美国海军还大的规模，而且中国军机也反复前往台海附近。当然，日本还没忘了歪曲中国海警法。自中国海警法出台后，日本反应就极为强烈。中国海警法允许在必要时有开火的权利，其实很多国家海警法都有这一条，但日本就是死抓着不放，就认为这是中国为夺岛铺路。
为此，日本首相菅义伟多次给亚洲邻国们打电话，指责中国改变东海现状，对中国海警法表示严重关切。在日本挑衅中国的时候，中国投下了王炸消息。央视军事栏目报道称，王海大队先后初次完成钓鱼岛空中维权、东海防空识别区常态化管控等重大任务，而配图就是歼20隐身战机。这是空军目前最先进的战机，在世界范围内也是最优秀的战机之一。其隐身能力、雷达性能、导弹性能、飞控系统都是处于世界领先地位，这也表明我们维护领土主权的决心。比较奇怪的是，日本几乎天天大喇叭似的喊中国海军军舰在该岛常态化巡航，但是对于歼20却从未提到过。一种可能，日本根本没发现，因为日本还没有陆基、海基反隐身雷达。另一种情况，日本故意不说，怕在国内引起舆论震动，但几率比较小。如果日本发现了歼20，肯定会借机宣传其反隐身能力，并且借机拉美国介入，大概率是日本还没反应过来，而中国主动公布这则重磅消息，可想而知日本国内如何炸锅的。此外，中国海警也发布消息，14号，中国海警2301舰艇编队在我钓鱼岛领海内巡航，消息简短而有力。日本这份白皮书不仅惹怒了中国，同时还就领土问题激怒了韩国和俄罗斯。日本深知自己身处地缘政治冲突中心，却接连激怒邻国，看来是存心赌一把了。